天我们介绍几招贻贝爆发。在成分是：1磅新鲜贻贝大蒜、香菜、油、胡椒和柠檬1个。这是一个简单的食谱和快速酿造。我们覆盖橄榄油锅的底部，我们增添1刀亮丽的拌大蒜。我们把它切成片，让鱼苗。现在我们添加我们的梦幻般的贻贝。让我们跳过我们覆盖5分钟，以这种方式余热的所有公开。检查，贻贝已经失去了滴的水，我们打算蒸一点点。我们继续煮贻贝的高热量几分钟。现在贻贝几乎是完全开放的，我们只加一点点辣椒和切碎的香菜。我们让它们跳一点点，让味道。贻贝是开放的，现在我们去的菜在发球盛盘。现在我们贻贝。这是一个快速的配方，你会做一个漂亮的画面，你的客人。我们放一点点香菜，有点辣椒和美化我们的必然柠檬。我们的配方实在，所有的好胃口。